每个人的生活中都有漫画陪伴着你。王大明，你快毕业咯，将来想做什么呢？老师，我从小就立志成为一位发明家，所以我想找科学研究方面的工作。听说你最近要去日本玩，真好！你要去哪里啊？我要去镰仓玩啊！镰仓？没听过，为什么要去那里啊？因为我最喜欢的漫画《灌篮高手》就是在那里取景的啊！一本漫画能带来多大的影响呢？它可以在孤单寂寞的时候陪伴你，让许多人奠定未来的志向，在社会上掀起流行的风潮，甚至带动国家的观光。欢迎收听《那些漫画教我的事》。在精彩绝伦的剧情里，你学到了什么呢？欢迎收听《那些漫画教我的事》，我是兰玲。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之前介绍过一部漫画，叫做《科搜研：法医研究员的回忆》。它是描述警方的鉴识人员透过鉴定那些现场搜集到的证据来气凶的故事。这种作品近年还蛮多的，像我之前看过欧美的《寻骨线索》，还有 CSI 犯罪现场。大陆的话，我最近看了《法医秦明》。虽然他们鉴识的类型不太一样，不过都是属于警方的鉴定人员。而最近我又发现了一部类似的漫画，它同样是以日本的科搜研为主角，不过场景却换到了民间，变成了民间的科搜研人员，有点像是结合了征信社还有警方的鉴识人员。他们是私人机构，可以接受一般大众的委托来鉴定那些警方无法受理，或者是你对这个鉴定结果有疑虑的话，也可以请他们重新检验。听起来真的是很方便，对吧？不晓得这个民间的科搜研机构跟官方的科搜研又有什么不同呢？这就是今天要跟大家介绍的作品。那我们先来听平井坚所演唱的《记忆的画布》歌曲，过后就来进行今天的节目咯。Music 光华之声 Catch Music 收听光华之声，掌握幸福人生。收听光华之声，掌握幸福人生。欢迎回到那些漫画教我的事，我是兰玲。今天要跟大家推荐的这部作品，书名就叫做 Smoking Gun， 民间科搜研调查员刘田园。Smoking Gun 在英文里指的是刚射出子弹正在冒烟的枪，引申为罪证确凿的意思。这部漫画的原作者是横木智裕，负责绘图的漫画家是竹谷周史。从2012年开始连载，已经完结了。单行本一共有10集，他另外还有推出日剧《Smoking Gun 决定的证据》。这种以鉴识人员为主角的刑侦剧非常受欢迎，很多都改编成日剧了呢，像这一部也是其中之一。那这个故事要从一个已婚的上班族开始说起。他在搭电车的时候，莫名其妙被一个女学生指控他是电车痴汉，也就是电车色狼。电车色狼在日本非常有名，顾名思义，就是会利用电车人多拥挤的时候偷摸女孩子的那种变态色狼。不过后来这种现象受到社会大众的关注，所以他们就变得越来越低调，数量也变少了。相反的，
开始有一些人会故意冤枉别人是电车色狼，好借此威胁人家要一些补偿。因为一旦被指控是电车色狼，如果你是一个尼特族家里蹲，那也就罢了，但如果你是一个有正常工作的上班族，这个事情传出去，你很有可能会因此丢了工作，然后你的家人、你的亲友也会用另类眼光看待你。因此当这个上班族被指控的时候，他非常惊慌，不晓得该怎么办才好，觉得简直是天降横祸。就在这个时候，有一个顶着爆炸头的男人向他递出了名片，说如果有需要的话，我可以帮你哦。他一看，这个人的名片上写着他是千代田科搜研研究所的职员，叫做刘田元。原来这是一个专门提供鉴定调查服务的机构。因为市面上充斥着大大小小很多的犯罪事件，那有一些比较小的案件，警方可能无暇处理，又或者是这个案件牵扯到民事诉讼还有赔偿，那依照日本的法律，警方是不可以介入的。再不然就是有些案件虽然警方调查了，也提出鉴定结果，但是家属不满意这个结果，他们认为其中还有隐情，因此他们就会委托这种民间的鉴定机构，也就是这个民间科搜研来重新鉴定调查，希望能够找出真相。而这里的员工很多都是从警界内部的鉴识部门退休或者是离职后出来工作的，他们也是专家，把这个事情委托给他们做，绝对不会有问题。后来这个顶着爆炸头吃着甜甜圈看起来有点吊儿郎当的刘田先生顺利完成了这次委托，而结果也很出人意料。原来不管是那个女学生还是这个上班族，他们都没有说谎，上班族确实是无辜的，而那个女学生也确实被人摸了。不过摸她的人并不是这个上班族，而是当那个女学生说有色狼的时候，主动跳出来愿意替她作证的旁边的另一个女生。她为什么要做这种事情呢？难道她对同性有兴趣？搞了半天她只是因为网络上的跟风流行，像 TikTok 之前不是很流行那个什么冰桶挑战吗？那她就是因为一时好奇好玩，所以就跟风栽赃别人。她可能觉得这不是什么大不了的事情，但是却可能害别人丢了工作，妻离子散。还好被民间科搜研给揪出了真相。那个委托人对刘田先生千谢万谢，而那个女学生她在见识到民间科搜研的威力之后，就找上门来，希望刘田先生也能够帮他找出他父亲当年车祸死亡的真相。而在事件解决之后，这个女生因为她没有钱付委托费，所以她就来到这一间研究所打工，认识了所内从所长到刘田先生的所有员工。这个研究所总共只有5个人，分别是女所长、所长的养女、刘田先生，还有一男一女2个员工。他们每个人都有来这里工作的理由，不过还是刘田先生的故事最离奇。据说他以前是警界内部鉴识科的 No.1， 是他们的王牌，而且他还跟一个长得很漂亮又很能干的女同事交往，可以说是事业爱情两得意，是人生的赢家。但是有一天，他的女朋友不晓得怎么搞的被人杀死了，而且尸体还被摆成奇怪的姿势，而刘田本人则是受了重伤，完全不记得案发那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而警方根据种种迹象判断，在那个女同事受害的那一天，刘田是跟她在一起的，毕竟他们是男女朋友嘛，所以刘田就背了黑锅，被当成嫌犯。虽然最后并没有被定罪，不过他在那个地方也待不下去了，所以他就离开了那里，来到这一间民间科搜研工作。他一直在努力地拼凑自己的记忆，希望能够回想起那一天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还有杀死他女友的人到底是谁。可是当他回想起的内容越多，就有一股不知名的黑影越来越接近他们这个研究所，到最后所内也有人出事了，而且尸体就跟他的女朋友一样，也被摆成了奇怪的姿势，看来是同一个人。面对这个接二连三的悲剧，刘田到底要如何找出凶手，保护他的伙伴们，就让大家自己去看咯。接下来休息一下，我们来听
亚当·兰伯特所演唱的《寻找奇迹》。Catch music， 光华之声。Catch music is my life， 光华之声掌握幸福人生。光华之声。欢迎回到那些漫画教我的事，我是兰玲。今天介绍的这一部《Smoking Gun》民间科搜研调查员刘田园，是一部描述民间机构的鉴识员如何透过鉴定证据来找出真凶的故事。它最有趣的一点在于，虽然有看刑侦剧的人都知道警方内部有一个鉴定部门，但是民间也有这样的鉴定部门，可以接受民众的委托。这个我还是第一次听到。在漫画里，他们说这种机构在美国非常普遍，但是在日本就很罕见。而在台湾，我也没听说有像这样子的机构。虽然乍听之下，它跟征信社很像，不过它的工作方式应该是不太一样的。征信社应该是针对人去跟踪、拍照、调查，然后有些机构虽然有接受这个鉴定方面的委托，但是好像都是针对，例如说指纹啦，或者是毛发鉴定 DNA， 我看这个孩子是不是你的之类的。像故事里的千代田科搜研研究所这种完全比照警方内部一整个非常完整的鉴定团队，什么都可以鉴定的机构，我真的没有在台湾看到过。也有可能是我没有听过，不晓得中国有没有这样的机构。从故事来看，这个民间的鉴定分析机构确实给需要的人带来了很大的帮助。不管你是家人发生意外，想要跟保险公司申请理赔，但是他们却用他们的御用鉴定师提出了一份虚假的鉴定结果，然后不赔钱给你，或者是有一些警方也束手无策的悬案，这个时候由退役专家所组成的这个民间调查机构就能够帮上很大的忙。如果在现实中，在我们的国家里真的有这样的机构的话，那真的是挺方便的。最后，这部漫画我当初看的时候就觉得它好适合改编成日剧。后来发现，对，它真的有改编成日剧，因为它有一套非常适合拍电视剧的 SOP。这也是我看过好几部刑侦剧之后得出来的结论，那就是像这样的作品，通常会有一个菜鸟跟一个资深前辈的组合，然后他们会一起调查形形色色的事件。而在故事一开始，就会先稍微透露这个前辈或者是这个团队中的某人，他有一个黑暗的过去，通常是跟他重要的人以不正常方式死亡有关。然后在调查各式各样案件的期间，可能会获得一些线索，也可能没有。总之，在结尾一定会让他找到跟他重要的人身亡有关的线索，然后跟那个凶手隐藏在背后的大魔王决一死战。夸张了，应该说找出这个真凶，把他绳之以法才对。从上次介绍的科搜研法医研究员的回忆，到这一部民间科搜研调查员刘田园，或者是像之前提到的法医秦明、CSI 犯罪线索等等，基本上都不脱这个架构，可以说是经典，也可以说是老梗了。但是没关系，我对这个故事的真凶到底是谁还是蛮好奇的。毕竟杀死2个年轻貌美的女性，而且还把她们的尸体用绳子绑成奇怪的姿势，这么猎奇的案件非常符合我的喜好，所以我会继续追下去的。虽然创意对文学作品来说很重要，不过我觉得能够把固定的 SOP 老梗经典发挥出一个会勾起人们好奇心，让大家想看的故事，我觉得也算是成功的了。那这一部 Smoking Gun 民间科搜研调查员刘田园，我就简单介绍到这边。
休息一下，我们来听由少豪所演唱的《White Horse》。这首歌也是台湾非常有名的犯罪推理电视剧《谁是被害人》的片尾曲，听起来给人一种非常神秘又飘渺的感觉。那我们来听歌吧。在人们生活的土地上，每个国家在每一个不同的年代都有着特别的生活习惯，每一种习惯都造就了人们生活中的品味，这些品味慢慢的延续到了居住环境里。美式的工业风，摩登的现代风，怀旧的复古风，亮丽辉煌的奢华风，又或者是简单流利的简约风，各种美丽的建筑、现代化的建设、高耸的大楼，都显示着现代人在居住或就业环境上的不同品味。这些不一样的建筑或室内装潢，结合出城市的样貌，让人感受到不同的生活风味。岛屿生活疗愈系在今年举办听友活动建筑 Life， 只要你来信分享自己看过最喜欢的、最独特的、最具魅力的建筑物或室内装潢，它带给你什么样的感受，也可以分享你的自家改造哦。手写信件寄到台北邮政1700号信箱，麦伦收，小麦的麦，天伦之乐的伦。也可以使用电子邮件参与活动，寄到 lili329@ms45.hinet.net lili329@ms45.hinet.net 就可以参加活动，并且参与抽奖哦。活动日期是6月1号到9月30号，欢迎大家踊跃参加，也可以拉着你的亲朋好友一起参加哦。欢迎回到那些漫画教我的事，我是兰玲。今年是全球选举年，因为今年有60多个国家，超过地球一半以上的人口要透过选举选出国家的下一任领导人，来把国家带往更好的方向发展。而到目前为止，已经有很多国家举办过选举了，我想大家应该都有看到这方面的新闻吧。像今年上半年最受关注的大选就是印尼、俄罗斯还有印度，而下半年的话，最受关注的就是年底的美国总统大选。不过在那之前，最近有一个国家在选举结束之后，它的首都陷入了动乱，有很多媒体都在报道，引起了我的注意。这个国家应该很多人都有听过，它就是南美洲的委内瑞拉。委内瑞拉的总统选举主要的候选人有2个，一个是现任总统马杜洛，另外一个是反对派领袖贡萨雷斯。他在7月28到29举办选举，最后国家选举委员会宣布现任总统马杜洛成功连任，这是他的第3个任期。但是从跟他竞争的反对派到委内瑞拉的民众，甚至连周遭国家全部都质疑这个结果。虽然说一个国家的总统在位多年，不管他做得有多好，民众总是会想换换口味，看看换一个人来做能不能带给国家新的气象。所以民间希望换人做做看是很正常的。但是
这个马杜洛为什么会这么不受欢迎呢？原来是因为委内瑞拉拥有丰富的石油资源，原本是南美洲最富有的国家，但是后来却陷入了长期的经济危机。一来是因为马杜洛旗下的政府有严重贪污的情况，而且还会透过行政司法的力量来干预民间经济，再加上国际原油的价格不断下跌，而委内瑞拉偏偏就是靠卖石油作为国内的主要收入来源的，所以原油价格下滑给他带来了很大的打击。之后委内瑞拉就陷入了饥荒，甚至导致人民的平均体重下降，国内有 90% 的人口生活在贫困线下，而他的外汇存底也几乎耗尽。现在他主要是靠卖黄金来进口那些外国的商品。国际货币基金组织预估，委内瑞拉在2018年的通货膨胀率大约是13000%，这个数字非常惊人。不过我想大家肯定很难想象，这个通膨率13000%到底是什么情况。举例来说，10万元的委内瑞拉玻利瓦，也就是当地的货币，换算成人民币的话大约是 1.9 万，新台币的话大约是 8.9 万。这样的金额在当地可以买什么东西呢？你猜猜看。可以买一只手机，可以买一个游戏主机。 No， 在当地只能够买半个鸡蛋。对，半个鸡蛋，很可怕对吧？这么可怕的通膨，不要说是当地人了，就连我们这种其他国家的人都买不起啊。所以当然也几乎没有任何观光客敢到那个地方去旅游，因为那边的物价实在是高得可怕，人民对政府也有很多的埋怨。因此当马杜洛在2018年连任总统的时候，包含国内的反对派、一般民众，还有51个国家的政府、美洲国家组织、欧盟、利马集团，还有 G7 7大工业国组织，他们都不承认这个选举结果，理由是这场选举缺少最基本的保障，而且不符合国际民主选举的标准，因此选举的结果是非法的。少数承认这场选举合法的国家只有俄罗斯还有中国大陆，而马杜洛率领的政府也跟这2个国家维持非常友好的关系。一来是因为只有这2个国家承认他的政权，二来中国大陆跟俄罗斯也一直在提供委内瑞拉各式各样的贷款跟援助。而今年马杜洛又想争取第3届的任期，他还说自己如果输了，可能会有一场血洗行动。人权团体指控他用不法的手段逮捕了那些异议人士，还有那些想跟他竞争总统大位的人。像这次跟他竞选总统的贡萨雷兹，其实原本是要由反对派的代表委内瑞拉的前议员马查多出来选的，但是他被马杜洛率领的政府剥夺了参选资格，所以才会由贡萨雷斯出来代打。而在国家选举委员会没有公布明确的投票记录的情况下，公布现任总统马杜洛成功连任之后，反对派们也跳出来召开了记者会，说他们有投票记录，可以证明贡萨雷兹获得了627万票，得票率为 73.2%， 他才是下一届的总统。另外，邻近的7个国家包含阿根廷、智利、哥斯达黎加、秘鲁、巴拿马、多米尼加共和国跟乌拉圭，他们也签署了联合声明，要求复审大选结果。巴拿马的总统穆里诺更率先宣布要跟委内瑞拉断交，直到委内瑞拉彻底复审。他说，出于对巴拿马的历史以及那些在我国生活的委内瑞拉人，还有我的民主信念，我不能够保持沉默。不尊重人权跟侵犯自由的政权不值得外交承认。之后，秘鲁的外交部也以委内瑞拉当局做出了严重而且蛮横的决定为理由，驱逐了委内瑞拉的外交官，然后召回了自家的大使。另一方面，俄罗斯跟中国大陆则是承认了马杜洛当选，大陆外交部还公开祝贺马杜洛顺利胜选连任。现在委内瑞拉的首都卡拉卡斯陷入了一片混乱，很多不满选举结果的民众走上街头示威跟抗议，他们气的是他们的选举被偷走了。
外国媒体报道，锅碗瓢盆的敲打声响彻了整个首都。一位叫做费雪的当地居民说，他已经受够了在现任政府统治下的困苦生活，他不要援助，他只要马杜罗下台。而联合国资料显示，自2014年以来，委内瑞拉的3000万总人口中，已经有超过700万人出走，将近1/4。一位23岁刚大学毕业的年轻人萨塞杜，他说，这一届大选是他们的最后机会，但是结果却是这样。虽然自己的一切都在委内瑞拉，但是未来他可能会加入这一波出走潮。他说，我很确定马杜罗政府如果继续执政，数百万名年轻人将会和我一样离开这个国家。一想到要离开家人到国外谋生，他就很伤心。他说，我流着委内瑞拉的血，离开这个国家就像身体很重要的一部分被人剥夺一样，感觉就像是被人杀死了。但尽管如此，因为有这样的总统、这样的政府在，他还是不得不离开。我看微博上也有很多网民在关注委内瑞拉的这一场总统大选，一边反思国内的情况。有人说，他们居然还有大选，我是万万没想到。还有人说，全世界没大选的国家屈指可数。还有人说，为什么他们还有大选啊？肯定没有贯彻全过程民主。什么叫全过程民主呢？全过程民主是中国领导人习近平在2019年首次提出的概念，说这是一种有别于西式民主的更为全面的民主体制。至于大家是否满足这种新的民主制度，我就不多说了。然后还有人对首都那些抗议示威的民众表达自己的支持，有人说自己的权益需要自己争取和维护，也有人说这是早晚的事，民众不能一直被欺骗。不晓得大家听完以后对委内瑞拉的总统大选有什么看法？我觉得看国际新闻是一件很有趣的事，它可以让我们知道其他国家的情况，更加了解这个世界，同时也可以借此反思自己国家的情况，有没有什么需要修正调整的事情，或者是作为国内施政推动重大政策的时候一个很好的借鉴。那你从委内瑞拉的总统大选这个事件里有了些什么样的想法呢？那这个话题就跟大家聊到这里。既然我们聊到南美洲的委内瑞拉，那接下来我们就来听卡门·米兰达所演唱的《热情南美》。香港立法会在3月19号晚上3读通过基本法23条立法，内容名列各种涉及国家安全罪行的定义和罚则等，包括叛国、具煽动意图的作为、危害国家安全的破坏活动、境外干预及从事危害国家安全活动的组织等等。严苛的罪行罚则却没有说明界限在哪里。香港人民、香港媒体每天过得战战兢兢，不知如何走下去。风中挥舞狂人的双手，写下残忍的诗篇，无论有多么疲倦。黎明来到，要光复这香港，同行儿女为正义时代革命，祈求民主与自由，万事都不朽。我愿荣光归香港。这首《愿荣光归香港》是在2019年香港反送中运动时期由抗争者自行创作的歌曲，
是香港社会抗争运动的代表性歌曲之一，但被香港政府指控为港独洗脑歌，在去年要求以禁制令的方式禁止这首歌的传播。到了今年5月8号，法院裁定港府胜诉，将《愿荣光归香港》列为禁歌。这是现在的香港，那之后的大陆呢？当你们认同政府限制言论自由、控制新闻媒体，将所发生的一切粉饰太平，你还知道自己是谁吗？飞听音乐节目征求大陆朋友们分享那一首触动你内心的歌曲。面对现在的社会状态、各种社会议题，你最在意的是什么呢？哪一首歌的内容深深打动你的心，唱出了你的真实心声呢？请推荐一首或多首歌曲，分享你看见的社会问题、歌词内容以及你的想法。约200字的文章，以及最重要的是，附上你的姓名、邮编、联络电话、收件地址。邮件请寄到台北邮政1700号信箱，台北邮政1700号信箱，或是 email 电子邮件寄到 lili329 小老鼠 ms45.hinet.net lili329 小老鼠 ms45.hinet.net 光华之声飞听音乐活动小组收，就有机会获得精美奖品哦。希望透过这首触动你心的歌曲，拉近我们之间的距离。原谅我这一生不羁放縱愛自由，也會怕有一天會跌倒。背了理想，誰人都可以，哪會怕有一天只你共我。哆啦 A 夢，老闆又罵我了啦！又怎么啦？还有谁是哆啦 A 梦啊？那不重要啦，老闆叫我帮公司采购手机，最好多看几个牌子。我说啊，我只知道 iPhone，他就生气了。不然你用 Google 查查看，或上脸书问问别人的意见好啦。Google 是什么？可以吃吗？脸书是一本书的名字吗？你居然不知道脸书和 Google？ 最近真是太倒霉了。我想趁周末去爬山放松一下，那个护国神山好像还蛮有名的，你知道在哪里吗？我觉得你应该多听广播，充实一下你的科技常识。现在，立刻，马上！欢迎收听科技菜鸟又 IT。欢迎来到科技菜鸟 UIT 这个单元，我是兰玲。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则跟 Google 还有 AI 有关的新闻。巴黎奥运不是正在如火如荼的进行中吗？那在全世界都在关注奥运的这个时刻，很多厂商当然就想借这个机会来为自家的产品打广告。Google 自然也是，他在奥运播出了一支广告，希望能够让大家关注到他的 AI 产品。但结果却被骂得满头包。这个影片是描述一个爸爸说他的女儿热爱田径，所以他就建议他使用 Google 的 AI 机器人，从机器人那里获得了一些跨过栏杆的诀窍，来帮助他的训练。另外，他也建议女儿
可以向 Google 的 AI 请教如何写信给自己非常喜欢的美国田径明星麦劳夫林·佛勒伦，表达自己对他的崇拜还有尊敬。但外界认为，这个影片并不是一个推销自家 AI 很好的广告，主要理由有2个。第一，这是鼓励父母让孩子依赖 AI， 而不是学着怎么表达自我。雪城大学高级媒体教授巴默他说，这是我看过最让人不安的广告之一。你这是在暗示，写一些词不达意的提示给生成式 AI， 可以比自己亲笔写更能够抒发你对这个人的感受。另外一位作家霍姆斯说，这支广告秀出一个父母用 AI 教小孩写信给偶像，真是有够烂，谁会想收到 AI 写的粉丝信啊？另外，外界也质疑，人类的创造力是否会因为 AI 的出现而萎缩呢？对此 ，Google 的发言人说，公司认为 AI 会是提升人类创造力的优秀工具，但永远不会取代它。我们的目标是创作一个赞扬美国队的故事，它只是在展现公司旗下的 Gemini 应用程式如何为一个正在寻找写作灵感的人提供一个起点，一个初始的想法，或者是初步的草稿而已。这支广告在国外被批得满头包，不晓得大家对它又有什么看法呢？现在不只是像我们这样的上班族需要思考 AI 究竟是提升了我的工作效率，还是取代了我？连对小孩子我们都要思考 AI 究竟是帮助他们的成长，还是扼杀了他们的创造力呢？这实在是个令人烦恼的问题呢。那今天的节目就跟大家聊到这里，我是兰玲，我们下一集再见喽，拜拜。